哈扎德父女三人唯一的避难帐篷被摧毁了。今日在邻居小哥的帮忙下，小屋屋顶终于修建完成，父女三人终于真正拥有了庇护所，安全度过寒冷的冬日。雨后天晴，但是山区的气温并未回升。哈扎德从灶里取出了一些干草渣，他打算利用其小屋的壁炉，让两个孩子在里面暖和一些。毕竟已经在邻居家借住了一个晚上，哈扎德并不想过多于麻烦他人，他想尽快带着孩子们入住小屋。بابا انت برای چه بیت بیاری؟ برو برو بابا برو بیارش تمام چه کن چه جرم تو دیتری بابا زوم خود بدن زوم خود 伊朗山区的雨季已经来临，屋内墙壁也被雨水浸湿了。邻居小哥正在屋顶上忙碌着，对于如何遮盖小屋屋顶，小哥非常专业，无需哈扎德操心。在足够的材料以及在小哥的帮助下，小屋屋顶一定能很快完工。小马蒂还在睡觉，穆娜一直围在爸爸的身边。可怜的孩子们，暴风雨当晚一定吓坏了吧？本来下雨就很吵，再加上狂风肆虐，也不知道他们是怎么度过的。好在此时他们终于要入住小屋了。哈扎德把睡篮提了出来，随之把防潮垫拉到壁炉旁，靠近火源，两个孩子会更暖和一些。بابا ایست بیاری بشین تا من آزون هدیه بابا 哈扎德让穆娜靠近壁炉烤火。对于哈扎德来说，没有什么能比两个女儿重要。在这种变化多端的天气里，两个孩子千万不能感冒了。哈扎德把睡篮尽量往壁炉挪动，穆娜非常乖巧地坐在毯子上烤火。看来这小家伙是真的冷。安顿好两个孩子，哈扎德开始投入到屋顶的建设中。邻居小哥比较专业，就负责屋顶的建造。哈扎德身高比较出众，就在小屋下传递必要的建材物品。前些日子被哈扎德打扫干净的水池，如今又蓄了不少的水，里面还漂浮着穆娜的玩具飞机。看来当晚父女三人撤离得很匆忙。邻居小哥和哈扎德打算先给小屋铺上一层防水布，把防水布固定住之后，再把水泥砂浆弄到屋顶。这些活如果一个人做的话，确实不容易。但是在邻居小哥的帮助下，一切进展得很快。风比较大，邻居小哥先拿砖块压住防水布，以防其飞走。摄影师也爬上了屋顶进行拍摄。自从爸爸升起壁炉之后，穆娜就一直乖乖地坐在毯子上烤火。她好奇地抬头看向屋顶，这两个宝贝好像知道爸爸今天特别忙，异常的安静。نه مال نه مال داخل بس جيب ليش خذه كمان برو
哈扎德利用自己的身高优势，直接从推车里铲砂浆传给屋顶的邻居小哥。邻居小哥负责屋顶上的所有事宜。此时的天儿阴晴不定，冷风呼呼直吹，千万不要下雨才好。来了。邻居小哥利用铁网和砖块固定住了防水布，风比较大，确实比较难以施工，但是小哥还是非常有耐心，一直在屋顶忙上忙下。为了加固屋顶的稳定性，哈扎德还运来了黄土。有了黄土和水泥砂浆的加持，再加上邻居小哥的专业，相信小屋一定能抗得住暴风雨。直到午后，两人还在忙着盖屋顶。哈扎德给壁炉装上了烟囱管子，此时穆娜已经脱掉了小外套，她拿着石榴出来，想要爸爸给她剥开，但是哈扎德的手很脏，手头上的活也没有忙完。小马蒂乖巧地躺在睡篮里，他好奇地看着镜头，小样子简直可爱至极。在邻居小哥的帮助下，小屋屋顶终于完工，推车里还剩下一些水泥砂浆，刚好小屋里可以用得上。哈扎德把小马蒂抱到了小屋外，穆娜端着水果也跟着出来。穆娜真的很爱自己的妹妹，刚刚给她盖了一层小毛毯，她觉得不够，又加盖了一层。没有人提醒穆娜这么做，或许她随手做的这些，哈扎德都没有留意到，只有摄影师看到了。她还只是个宝宝啊，小小举动温暖了多少人的心。邻居小伙帮人帮到底，壁炉前面被凿缺的地儿，他打算一并帮哈扎德给填补上。虽然日子很难，经历了太多的磨难，但是一切都在慢慢变好中。人生聚散无常，起落不定，练就强大的内心，才能有勇气接受一切。但愿哈扎德父女三人能平安度过这个冬天。屋已经完成了屋顶的遮盖，此时哈扎德正在厨房灶台下掏出干柴，
太阳即将落山，气温有所下降。哈扎德打算把干柴拿到小屋壁炉去烧，以让孩子们更暖和舒适一些。哈扎德往干柴上倒了一些燃油，以使干柴更快速燃烧。小马蒂正在小床里睡觉，随着小马蒂越来越大，在小床里睡觉会更舒适一些。木娜从外面走进来，她轻轻地跟爸爸说话。小家伙头上戴着帽子，双手插兜，看来天气确实有点冷。啊？冷了，没你可能有3次气。木娜掀开小床布套，查看妹妹。她看到妹妹正睡得香，便放下了小床布套。没有人陪自己玩，木娜就蹲在壁炉前烤火。这个壁炉在私下里，哈扎德已经加盖到屋顶了。虽然现在外观欠佳，但是已经可以正常使用。哈扎德把水壶拿进来，在烤火的同时，还可以在一边烧水保温。木娜举着双手正在烤火，小背影看起来甚是可爱。虽然临近傍晚，但是哈扎德仍是打算粉刷一面墙。他运来了3包石灰粉，随之打开其中2袋，把石灰倒在推车里，以备稍会儿使用。这一面墙由于部分干泥浆脱落，为了安全以及美观，哈扎德把这一面墙上所有泥土都铲掉了。由于前天遭遇暴风雨，墙面还没有干透，哈扎德耐心地把泥土刮出屋外。木娜拿着刮刀，也想要帮爸爸的忙。哈扎德一点一点地往水盆中撒下石灰。做这些活，哈扎德虽然谈不上专业，却也非常熟练了。伊朗游牧民们无论男女，个个都是见房能手，基本的建筑知识个个都牢记于心。木娜蹲在水盆边，拾捡出水里的石灰硬块。小朋友总是无法停歇下来，时刻为自己找活干。勤快的木娜就更不必说了。壁炉里的柴火烧得很旺，小马蒂安静地躺在小床里，他微微睁开了眼睛。小马蒂还没睡多久，哈扎德还没有开始刷墙，摄影师赶紧把床布放了下来，以让小马蒂能多睡一会儿。哈扎德直接往砖墙上抹石灰浆。其实如果条件允许，先往砖墙上抹水泥浆，等水泥硬化后再抹石灰更合适一些。可能哈扎德现在的预算不足吧。木娜也学着爸爸的样子，往另一面墙抹石灰浆。木娜的好奇心很强，并且非常喜欢学习。为了不打消孩子的兴趣，只要不犯原则性的错误，哈扎德基本上不会阻止木娜。孩子脏了洗一洗就好。
木娜弄脏了小脸和小手，她想用树叶擦掉手上的石灰浆，可无论怎么擦都还是原来的样子，对石灰浆心心念念了很久。这一次爸爸终于允许她触碰了，木娜非常开心，觉得好玩的同时，她也想为爸爸分担。如今木娜已经习惯了没有妈妈的日子。哈扎德非常有耐心，虽然玩石灰浆对小朋友来说可能存在一定的危险，但是哈扎德并没有呵责木娜，因为木娜非常听话。相反的，哈扎德非常细致，他教木娜如何抹石灰浆。看来伊朗游牧民们建房可能从小就开始抓起了。太阳落山了，坍塌的帐篷哈扎德还没来得及处理，小屋内父女俩还在忙着刷墙面。木娜的这一面墙虽然还没有刷多少，但是小家伙非常认真，爸爸刷多久他就干多久的活儿，偶尔还向爸爸请教。哈扎德把茶叶和奶瓶奶粉端了进来。自从回到小院，已经很久没看到过这父女俩好好喝过茶了。哈扎德把热水倒进奶瓶里，让其自然冷却，稍会儿小马蒂醒了就可以给他冲泡奶粉。可爱的小马蒂终于睡醒了，这小宝贝非常乖，尽管醒了也不会哭闹。木娜看到妹妹醒了，马上就担起冲泡奶粉的任务。木娜经常给小马蒂冲泡奶粉，她现在已经做得非常好了，而哈扎德也异常信任木娜。木娜学着爸爸的样子往手背上倒奶试温度，她觉得奶温好像有点烫。哈扎德接过奶瓶又试了一遍，果然奶温好像有点高了。哈扎德只能左右摇晃奶瓶，尽量降低奶温。给小马蒂喂完奶，天也黑了下来。哈扎德从屋外端进来一口小锅，里面装着的是3个土豆，看来这是哈扎德给父女俩准备的晚餐。بابا شیر رو آیناز بابا
哈扎德直接把锅端进壁炉里去煮，壁炉里的炭火烧得很旺，温度较高，相信要不了多久土豆就可以煮熟。شیلش خدا بیلیش تو بابا بیا سردش سرمان نازو خوشگل خان喝完最后一杯茶，哈扎德打算把未完工的墙面刷平整。穆娜一直陪在妹妹的身边哄她，但是由于小马蒂已经在小床里躺了很久，再加上他越长大就越粘人，此时正在小床上咿呀咿呀的抗议，哈扎德只能加快手上的进度。چرا تموم شه برا آینه آزونه بزن بابا哈扎德手上的活终于完工了，此时天已经完全黑了下来，借着摄影师微弱的灯光，穆娜一只手在壁炉前看着那锅土豆。如今小屋还有2面墙还未粉刷，再加上安装门以及窗户，看来距离哈扎德父女住进小屋还需要几天时间。